听听歌曲旋律响起，就知道韦礼安开唱了。首次在高雄举办演唱会，嘉宾找来国民鼓掌罗时丰。深情对唱，下一秒却变得无厘头。事实上，两人的缘分从四年前就已经开始，被网友说长相相似，因此结缘。我在看那个，就是拍出来那个照片啊，就随着年龄的增加，我说，哎。真的就觉得好像越来越像大牛哥了。有趣互动把现场气氛炒到最高点，而对于在同一天开唱的许富凯、韦礼安有话要说。有没有人自己来，然后把妈妈丢去看许富凯的？也是不错，也是不错。在高雄举办演唱会，许富凯这次选在流行音乐中心温暖开场。以一首妈妈最爱的《风飞沙》作为母亲节礼物送给对方，更提到去年离世的父亲，落下男儿泪，并为他献唱。其他经典歌曲包含《武穆大学》《含泪跳恰恰》，还有《干杯干杯》，让演唱会现场兼具感性的同时，又变成富凯歌厅。TVBS 新闻卢鸿昌、沈世欧综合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